去年不是花1800块买了这只大关的越南小雏鸡回来吗？今天带大家来算一下，这一年都回本了没有？总的这个越南小雏鸡的投资就是6800块钱，就是加那只成年的公鸡。因为我买了这个8只的这个母鸡来配那只越南小雏鸡的公鸡的，中间又用这个越南小雏鸡下的蛋呢，又买了几只母鸡回来，所以说家里到后面的时候是12只母鸡。然后是2只公鸡。这一年的话，吃那个饲料是吃了4袋，差不多就是800块钱嘛，4袋80斤一袋的。然后中间还有那个玉米配的那个饲料的。玉米的话，我们去年的时候是9毛钱一斤，当然今年是涨价了啊。去年的时候是9毛钱一斤，我收了好几千斤放着的。所以这个玉米这一块的话，具体就算不太准，因为这个鸡并不是说能吃很多的，因为这个鸡本来就很小嘛。然后这一年这个总蛋总的是卖了435枚，50块钱一枚的，是21750块钱，分的是63单。然后63单的话，平均的一单是，一个快递费加一个包装盒嘛，63单是1449块钱嘛。其中还有损耗1530块，就是受精率不达标啊，然后补发或者有着退款的呀。然后像那个电费啊，还有那个人工成本啊，这些我就没有算上去了，因为人工成本嘛，反正我养1只鸡也是养，养2只鸡也是养，是吧？然后大家可以帮忙算一下，反正总蛋总的就才卖了21750块钱。然后现在家里面的小鸡的话有40来只吧，就是天气太热了，我就不敢卖了嘛，所以说都拿来自己孵了。今年的话，因为现在这个越南小雏鸡呢养的人多了，所以说价格也便宜了，现在就不怎么值钱了，就没有像去年的时候一个总蛋还能卖50块钱一个了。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了，感谢大家的观看，我们过2天再见啊。小红书